我们知道儒家有一个以荷花为主的一个和谐屏风，那么无独有偶，在禅学里面呢，也有一个流传广远、深入人心的图案。那么这个图案也是荷花。那么荷花的根处在什么里面？处在污泥里面。它表示什么？表示出污泥而不染。这就涉及到禅学。中国传统文化的禅学的一个最基本的一个理论，那就是说，禅学认为我们每个人来到这个世界上的时候都是赤条条、一丝不挂，都是干干净净的，是吧？所以，我们生活在这个世界上，这个世界虽然有污浊的话，我们也不要被这个污浊的东西污染了自己。那么，这一个观点，也就是《三字经》所讲的“人之初，性本善”。但是呢，不要受世俗的污染，那是我们的一厢情愿。实际上，在我们人在成长的过程中是很难避免，是吧？要受到外部的这个事物的这个干扰啊。随着年龄的增长呢，我们就升起了分别计较之心，互相攀比，是吧？互相的这个争奇啊，斗艳，是不是啊？各种各样的这种比较之心啊，分别之心就来了。所以这个禅学他就认为呢，我们人的这一生啊，就是要在滚滚红尘万丈这一种红尘之中，我们要放下分别计较的这种心念，要站得稳，把脚跟给立住。这样的话，就可以认识我们的本心本性，就可以找到真实的自己。